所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活佛10颗手。1颗、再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、7颗、8颗、9颗、10颗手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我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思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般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我今说破朦胧云，善智于子离苦轮。26所依，武器朝元一记挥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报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五真邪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祸苦海淘，赤龙及公谷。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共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内不残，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无入前言烹力真。诵此活佛经，无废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。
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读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，驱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，寿延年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活佛10叩首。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燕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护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，扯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是海龙与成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弥勒去成功，两道归家，弘扬两道归家，转到山上弥勒根，无妨赐令驾生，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今，因常持觉人不敢，一遍通大，持超生，持念三神鬼大，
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觉内寻入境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颗，1颗，再颗，3颗，4颗，5颗，6颗，7颗，8颗，9颗，10颗手。对，回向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爱祥，电脑没有走。姓氏弟子各报自己姓名。各报自己姓名。夏朝明。我们功德上诵经功德，便将去上诵经功转成功转于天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阔请辞，恳阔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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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到此，感谢各位前贤，好，谢谢文信坛主导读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感恩红坛主慈悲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晚安，感恩哦，感恩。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典传师慈悲，各位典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